哇，这么多糖果！哎，乔治，今天你姐姐怎么没来呀？她生气了。啥？她生气了？她为什么生气啊？你昨天吃奶酪棒没有带她，哦，然后她就生气了。好吧，那不是因为她没猜出来嘛，我也没办法呀。好吧，我也想吃呢。没关系，这次还有奶酪棒，你要不要猜一下？我要猜。那我们这次还吃奶酪棒，你来猜这个人物是谁？好吧？耶！好，你猜一下这个人物是谁？猜对了让你吃。这是阿奇队长。对，他是阿奇队长。你是不是回去看动画片了？这次怎么一次就猜出来了？真棒！那这个给你吃吧。耶，可以吃奶酪棒喽！我都迫不及待想吃啦。给。哇，乔治，你一口就给干没了，你也太厉害了吧！太好吃啦，姐姐。行，那你回去跟你姐姐说，让她别生气了。下次姐姐给你们放一个好猜的，行不行？好耶。好，拜拜。